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对于一个歌手来说，什么最重要？自然是拥有一把好的嗓子，要么声音空灵，如同天籁，比如华语天后王菲；要么声音独特，极具辨识度，比如一句无所谓就让人起鸡皮疙瘩的杨坤。新生代歌手中，同样拥有天籁之音的歌手，当首推周深，他能将女生都唱得惟妙惟肖。跟杨坤的声音相仿，却又过之而无不及的歌手，非曾红极一时的阿杜莫属。所以当这两把好声音同台亮相时，就让人非常期待了。芒果台就读聚会演，在最新播出的音综时光音乐会二中，周深和阿杜就惊喜加盟，两人和拥有少女音的梁咏琪还探讨了嗓子的话题。一，阿杜，我怀疑自己有两个声带。当阿杜要登场时，台下的周深和梁咏琪都热烈鼓掌，一脸期待。梁咏琪说她的声音很特别，很有特色。阿杜也很激动，毕竟他销声匿迹许久了，在出道20年后再度登上音乐的舞台，他唱了自己的代表作《他一定很爱你》。这首歌不仅是他的成名曲，也是他人生的转折点，让他从建筑工人转变为歌手。当年《他一定很爱你》风靡大江南北，阿杜也成了家喻户晓的明星。他沙哑的声音如歌如泣，极具魔力，掀起了一波苦情歌的热潮。20年后，阿杜再唱起这首歌，依旧是熟悉的味道。网友纷纷评价，开口就是回忆，嗓音一点没变，太让人激动了。周深和梁咏琪都是第一次面对面听阿杜唱歌，都沉浸于他独特的歌声当中。阿杜唱完落座后，梁咏琪饶有兴致地问他，嗓子是天生就这样吗？阿杜说其实不是，但是他唱歌很容易会从不沙哑唱到了沙哑，所以他怀疑自己有两个声带。阿杜打趣说，如果他唱梁咏琪的歌，应该也变成很苦。二，梁咏琪，我只有一个少女音。梁咏琪很羡慕阿杜和周深多变的声音，因为他说自己只有一把少女音。但是他出道26年，无论形象、气质还是声音，都依然宛如少女，同样羡煞旁人。他唱了代表作《胆小鬼》，容颜依然娇嫩，声音依然清澈，网友纷纷发弹幕，大喊自己的青春又回来了。论气质，梁咏琪清丽脱俗，跟她干净透亮的歌声一样，在香港乐坛独树一帜。三，周深，我可不止两个声带。阿杜能变声，但他只是从不沙哑变到沙哑，所以他也很好奇，周深是不是隐藏了很多声带。周深很得意地回应，我那可不止两个声带。他还调皮地做出了用手抠喉咙的动作。梁咏琪附和他说，肯定不止两个，因为他听过周深一首歌，装成了小孩、男孩和女孩等。梁咏琪说的这首歌是周深在歌手当打之年翻唱的《达拉崩吧》，堪称神作。在这首歌里，周深一人分饰五角，他一会是小朋友，一会是战士，一会是巨龙，一会是国王，加上旁白，五个声音无缝切换，咬字清晰，惊为天人。歌曲最后，周深还模仿了一段小孩惟妙惟肖的哭声。凭借这个完美的表演，周深没有悬念地获得了当期比赛的第一名。这段视频之后在网上广泛传播，在某站的播放量就超过2400万次，被誉为模仿翻唱的天花板。在披荆斩棘的哥哥中，李承铉、张琪等七位哥哥同样表演了这首《达拉崩吧》。如果单纯对比唱的部分，真的不如周深一个人唱的好听。在时光音乐会二中，周深压轴献唱，他选唱了《光亮》这首歌，他希望通过这首歌带给大家能量，在每个人遇到挫折和坎坷时都能遇上那束光，给人温暖和鼓励。台下的歌手都沉醉于他的天籁之声中，特别是歌曲的高潮过后，还有一段高难度的戏腔，令人叹为观止。一曲完毕，前辈们都对他赞誉有加，田震夸他完美，孙悦说他的声音就能拉人一把，既有空灵感又有力量，太棒了。周深不仅唱歌好听，综艺感也很强。在时光音乐会二中，他就充当了临时的主持人，很好地调动了气氛，令节目更加轻松治愈。不愧是个人见人爱的宝藏男孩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